台南规人有袂少青年农民，最近这几冬来拢来种草莓。规人区农会今年第一届举办草莓季，行销着在地产业。今年因为寒人的脚步较慢，和草莓的产季去牵着，即马并今的气温有较低啊，已经要挖草莓收成的时阵啊，规人在地种草莓的青年农友讲，等到产量若较稳定咧，就会开放予乡亲来买。其实今年的草莓种植非常多的困难啊，草莓的大出的月份大概会在1月中到2月中，所以消费者也不用太心急。配合草莓季的农友大部分是优先栽培，就是希望讲乡亲会当食到营养、健康、佮安心。6位青农刚好就在地，那我也希望说采草莓的时候啊，务必就是要轻起轻放，然后也要友善一下其他草莓的生长环境。为7月开始，若去农会超市买在地特产，就会使摕到消费的抵用券，要来请有兴趣的乡亲支持在地产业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